连宇跟潘武雄的对决，垒上跑者启动了，这个球没拿稳啊，没办法传了，张泰山，哇，又印证刚钟老师讲的，这是有速度的第四棒啊！一百兆呢，我也看嘛，挺紧了。你看起跑时机也抓得很好，应该是一个打跑战术，但是坏球没有打。看看啊，如果这个就是聪明的一个做法，因为是两好两坏了。你坏球打的话，大不了界外球，打到界内的话又没有杀伤力。所以这边在捕手的部分呢，没有办法接好，进入上。